大家好，我是高文英，我们要一起防流感。其实唯一的原则就是我们要戴口罩跟勤洗手。我们先来聊一下诺罗病毒，它会有什么样的症状？它会有恶心、呕吐跟腹泻。流感病毒呢，它是发烧、头痛、肌肉酸痛、疲倦、流鼻水、喉咙痛，还有咳嗽。那么至于新冠的部分，就是咳嗽、喉咙痛、声音沙哑、疲倦跟发烧。当然还是要问问医师比较准。防病毒的措施就是勤洗手，一定要戴口罩。